啊，对，在那个角落。啊，我们这是在地景湾，石龙地景湾一个小区，比较高档的一个小区啊，这是林森的这个13栋160102林森的一个雅居。现在我来讲一下呢，关于这个成品跟半成品的保护。首先拿一个胶，拿这个胶来，绿色的胶管。首先呢，我们这个公共区域呢，进这个入户的时候，对公共区域的一个墙面这个地砖，一个保护，包括一个地面的保护，包括隔壁这一套的客人呢，已经装好了，这是一个防盗门装好了。我们对这个门的一个保护，包括主要是怕施工的时候有灰尘会进去啊，下面一定做一个给这个客人做一个保护啊，铁门的，拿个一然后呢，对墙面的一个保护呢，主要是怕我们在搬运这个水泥河沙重型的这个材料的时候呢，和车呢会撞到这个羊角这里，会把这个砖呢，这个铝砖呢撞坏了，就很难换啊！你也很难买到同一个颜色的砖，但是对这个入户的，对这个通道、电梯通道，包括电梯的通道口啊，这种泡沫的，这个都是有弹性的泡沫的胶的一个保护。这种呢，就是也是对我们在装修的时候，因为时间很长，3、4个月时间啊，特别呢，我要讲一下这个门的边框，用这种软性胶一保护啊，然后呢也是怕磕碰到它啊，我们大概在1.5米、1.2米以下都可以啊，因为我们上面可能就磕碰的几率比较小，保护起来，包括门的一个保护，门把手，这是一个我讲一下这个门把手。这个门把手的保护呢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它这个门呢是一个指纹锁，是非常贵重的，大概造价会在4000到4、5千块钱一个。所以说我们经常因为手上有泥啊或者是什么工人经常进出要开这个门呢，就会对这个门的这个不锈钢这个面啊或者是铜的面啊会有一个伤害，很多刮痕，一旦完工之后就交给客人，就变成一个旧锁啊。这个是我建议呢。在施工单位在装修开工的时候呢，要做这个保护工作。停一下，这着急吃我时间噻。啊，我还有呢，我们主要讲的，因为每家每户都会有阳台、餐厅、客厅这里会有一个阳台这个推拉门呢，一般呢就是发展商呢会做好的一个这个推拉门，另外铝合金做好的。铝合金呢做好的呢，就是说我们在做阳台在施工之前呢，一定要把阳台这个推拉门呢跟铝合金的底座这一底座用这种弹性胶封闭好。主要是我们经常会一个是进出，一个是你施工的时候水泥河沙会掉在上面防水啊，这种掉在上面，这样就很难刮。如果说我们以后用刀片或者其他工具来刮呢，就会把这个非常漂亮这个铝合金这个位置啊，就刮着一些刮痕，交给客人呢，看着一个房子装得很干净很漂亮，这些东西都全部是刮痕的话，就很恶心的一件事情啊。所以说我们也是呢，在这个1.5米啊，用这些1.5米或1.5米以下这个位置做一个保护，包括底座啊，包括这个侧边，包括这侧边，这侧边还要保护，我把它打上来啊，在侧边啊，这些边框容易受到这个碰撞的位置，做一个保护呢。以后我们完工之后清洁的时候把它撕下来，干干净净的、漂漂亮亮的交给客人使用。然后我特别讲的这个底座，这个底座呢，因为经常进出，不管是人的进出啊，还有一些材料啊进出阳台或者施工的时候啊，经常会碰到这个底座。这个底座呢，碰到它就会容易造成让它受损伤或者变形，或者是呢刮花。所以说我们基本上会用一个110管破开它，这样子放在上面，这放在，然后我们在上面走来走去，哪怕是站在这上面，都对这个推拉门的这个这个底座的损害呢是减到最弱啊，减到最弱。包括这个玻璃，以后我们施工的时候都有可能有贴单的时候都会有这些水泥的成分啊，或者其他成分呢放到玻璃上面，我们也做一个用珍珠棉呢做一个1.5米的保护，包括这边这一块。
啊，包括这一些也是一样的，用一个110管，保护的非常漂亮，然后做一个这个盖住它，这样子走来走去非常好，包括这门边沿一些保护。然后我来讲一下，因为这种楼盘呢已经是5年前交付的，5年交付呢，楼上楼下就有很多客户呢，一些业主呢入住了，我们施工时肯定会在打墙也好，干什么也好，都会有灰，然后呢，我们最好在护栏这里呢。做一个封闭啊，这是护栏这么高，做一个封闭，让灰尘呢尽量的不要到处喷到外面去，喷到这个楼下啊、楼上啊，会对其他这个客户啊、业主啊这个生活呢会造成一个影响啊。保护这一块呢，其实上在装修过程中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工作，也是一个长期性的工作。它不仅仅说我们一次性保护完了。就以后就没有事了。实际上，我们的保护的工作还很多，包括我们地砖铺好之后，养护好或者检测好了之后没有问题，我们要做地面的保护。我们的这个客人的成品，包括一些这个他买的家具啊、灯饰，各种各样的木地板、橱柜做好之后，客人如果说是定做了门进场之后，啊，有施工还没完成，还没完全交给客人使用呢。就必须呢要做这些成品跟半成品的保护啊，这项工作是非常重要的，也是必不可少。其实保护呢就是一种心态啊，也是一个心态，也是一个施工单位在这个施工过程中对客户财产的一个重视啊。所有的东西就是我们建这个门，所有的东西都属于客户的，我们呢尽量的让这个财产呢尽量的减少对财产的一个损失。然后呢。我顺便提一下呢，关于这打墙，之前我们一个视频讲了打墙，现在我们这个墙玻璃之后切割之后再打出来，以后我们封闭的时候呢，再做一个专业封闭，做出来漂漂亮亮，哇，这个里面，哇，这从里面看，包括这个里面这堵墙做出来之后，以后我们用拉结晶，我们用钢网来。做一个收边以后我们会有视频的讲这个视频，非常漂亮的打出来。还有这个卫生间，我讲一下。卫生间呢，我们这个墙呢就没有像前面那个视频一样，卫生间墙，其实这个卫生间呢往里往外打都是一样的。为什么呢？因为发展商做这个防水垃圾的全部是假的，我检测过一次包括我5年前也在这个楼盘做了很多套施工，它这个防水都是没有用的都是一个比较假的防水。做的很低劣，所以说这个垃圾打在里面都没什么关系这个墙打在里面都没什么关系。我们清理之后呢，这所有的防水地面跟墙面防水全部要重新做，因为它这个防水不需要保护，这防水很假所以说我打墙的时候我就跟师傅，然后我主要讲的是我们将打墙像这个位置我们来看，我特意叫打墙师傅呢没有做一个分离。现在我们在镜头拉在这里呢，这样的大的风险，就是因为打这个门框的时候震松了，我们一敲碰得厉害这是没做一个分离，这边做了分离，一点事没有这边做了分离的，这里都是做了分离的就不会震伤它。所以说我们在打墙的时候一定要先打墙的位置做一个分离，然后再来打墙，才不会影响到其他地方劈到。像这种情况就得重新要全部打掉。要打掉，然后重新用水泥再劈回它这就相对对施工单位说，你不切一刀，你以后花的钱更多，要水泥、河沙，要人工来把它劈平。你不管它，很可能会掉，你可能在施工过程中就会掉，哪一个人从那里走过去，这一块掉下来，就会造成对人员的一个伤害。那也得，我们要谈钱的话，那就得花钱这些都是有可能发生的。这就是关于这个。我们打墙的一个细节，一定要先切割分离、劈断成，然后再来打看什么位置，以后我们该怎么补。比如说像这一块，一个垂直的，像这一块呢是卫生间的一个原来的门这边是墙。现在我们把门呢，因为设计上的原因呢，把这个门呢不要正对着这个入户门餐厅位置，所以我们把这个门呢，门的方向移在这里边，那我们就把这一墙全部打。有一些施工单位可能呢。就是把这个原来的门洞填上，就是你再掏一个门洞，实际上是非常不结实的。我们要打的就把这个门如果掏一个门洞出来，对上面的墙体、这里的墙体都是有影响，它的强度都有影响。我们一定要把这一面墙全部打掉，重新来做。包括我们卫生间这一块，我讲了很多次了，要做隔水地梁，
要这个新墙体要跟这些原来的侧墙要做拉结筋固定。像这一个呢，就是发展商呢到了一个之前到了一个我们打出来之后到了一个一个门的边框的一个柱子啊，实际上这种柱子没什么作用，因为它这个柱子跟这个原来的墙这边的城墙不是镶嵌在一起，它只是用水泥倒了一个，这个呢就不要用了，不要再用了。然后呢，我们在砌这个墙时呢，把这个跟砌地梁一样的，把地面拉开2公分啊，1.5或2公分厚，把这个墙拉开1-2公分厚，然后再来砌砖，把砖镶嵌在这个原实体墙里面，然后再用拉结筋来固定，这个墙就非常稳固了。因为这是一个卫生间区，是非常的对砌墙是非常有要求的啊。像这一个不要保留。要打掉它，就已经没什么用了。你可以摇一下，不是松动的。松动的话，这些缝隙是绝对会有水往外渗的。为什么很多客人说我家卫生间隔卫生间的墙这些墙面啊，总是特别是1米以下，总是这个墙面这些 SAA 啊，这个全部脱落、发黑、发霉，就是因为这些有可能有水渗的地方你没有处理好啊，这个墙面的防水没做好，内墙的防水没做好，包括内墙的缝隙，这个墙与墙的连接的缝隙没有处理好，所以才会有水渗到这个原来这一面墙的 SAA 的这个墙面上，就会发黑发霉。而且你补1万次，每1年补1次，1年补好了，好了2-3个月，卫生间一用水，梅雨天气一来，它同样就发黑。你连续补5年都是这种情况，因为你从外面补不到的，一定要从里面来做一个对水的一个封堵。但是你从里面补已经不可能，因为你已经入住了，你这个瓷砖都贴好了，你还得把这个瓷片打掉，重新做防水，重新把这个缝隙做处理之后，才能保证到水不外渗。卫生间它经常会有。一个是用水，一个是冲凉，会有雾气啊，它的水它是有渗透的啊，这个水汽对砖面都是有渗透的。所以说呢，我们在做基础的时候，一步步给它做到位，以后就不会这些有害发生。这种呢是一个常见的一个通病，在装修施工之后啊，很多客户家里是为这个事情年补年修，它还是控制不了的，你是控制不了的。你一定从里面水是堵不住的，你得从里面补，从外面是怎么堵住水的啊？我特别提议。也是因为您是这套房的这个案例呢，特别讲一下，像这个全部打掉以后，我们施工的时候这个视频呢来讲，来把关于这个卫生间砌墙再来讲一下，因为这个非常投诉的客户非常多，这种案例非常多，搞得对客户的这个客户的生活啊、入住啊非常多。然后我还讲是一个关于飘窗是一个小飘窗的底座、飘窗的侧墙。有些个飘窗底渗水啊，这也是一个建筑通病。这个建筑通病呢，我在之前的视频也讲过，这套呢我还是重复来讲，因为这些都是装修公司或者施工单位不会去留意，也不会去做。实际上呢，这些隐患呢是非常，以后发生渗水的几率是非常多的，因为这个房子还没入住，现在这个天气状况好，我们看不到。一旦你入住之后，一下大雨的时候啊，你即使门窗关了。它这个外面的从那个基础层面的，从那个往外面看，这些外墙连接这个铝合金的这个外墙的这个防水封闭胶啊，这些胶都是在3-5年之后容易老化的，一老化，外面一水，你看这些都已经干裂了，它就有水会渗进去啊，这是非常常见的一个通病。我们怎么去在装修的时候呢，把它去处理呢？我们把这一片大概打开15公分、12公分、15公分以内，把这个皮囊层凸出来，然后呢这里有堵漏网，沿窗沿先堵漏它，然后呢再做防水，然后再用水泥砂浆掺防水抹平它，抹回原状。这个飘窗我可以保证它绝对不漏水。我可以保证绝对不漏水。这也是关于飘窗的一个在装修施工第一步的这个可以打掉就要处理，包括这些位置，每一个飘窗都要做这样处理。我们还是要先切割它，沿线内切割分离后剥离，再做一个剥离，然后呢做防水封堵处理。防止外墙渗水啊，防止外墙渗水，这些飘窗都要做一个处理。
我们这一幅我们这个施工的这一幅呢，大概有3个飘窗我们都会做一个处理。这也是个小飘窗都会这个线位先切割之后呢，然后按照我们这种方法来做一个封堵然后呢，我们在做这个施工之前呢，我再提醒一下，看到我们现在都是用这个弹性胶，已经把这个原来的铝合金非常漂亮的光滑铝合金封住它，因为我们在切割的时候，或者是在做堵漏网防水的时候，都有可能这个渗到这个铝合金上面，所以我们先做一个封堵它以后我们施工完之后把这个一揭开，漂亮的交给客户我们的做这个施工的目的也做到了，也没有损坏到客户的这个原来的财产铝合金这个窗。所以说呢，我们在施工过程中一些成品跟半成品的保护是非常有必要的，非常必要的。细节呢就决定了你一个施工的一个质量，包括你施工完之后客户对你的一个满意度。当然，我们做这些工作呢，是因为我们长期积累的经验并不是说我们做这些工作就是为了，其实没有必要，我认为是非常有必要的包括这些的保护包括窗帘的保护。今天我这个视频呢，大概就讲这些关于保护。后期呢，我们还有后期很多关于保护的，我会在后期我们施工过程中，再用视频的形式来说出来。重点哪些地方保护工作呢？成品跟半成品的保护工作是一个长期性的工作，在我们没有把客户的房子交付给客户的之前，所有的这个工作一直会在继续，一直会在进行当中这个工作是一个长期性的，就是一个论持久战的一个工作，一个用保护去引入一个论持久战，成品跟半成品的保护。实际上这种工作呢，也是证明呢也可以体现出一个装修公司现场监理人员，包括一个公司的一个企业文化一个对客户的一个对客户这个服务的一个概念，一个理念是否用心，是否专心在帮客户来打造他的这个家园。如果说是你自己的家，肯定这些工作都会做，自己又懂的话肯定会做。那为什么客户的家你不做呢？就是因为你怕花时间，怕花金钱这些我认为如果说养成这种比较坏的习惯我就觉得你不适合在装修行业里做工程施工监理，或者是不适合在这个行业里面去从业就是因为中国的装修行业是比较乱我们当然还有很多非常好的一些装修的这个施工监理员、师傅们从业人员非常好也有，但是我相信以后呢，会越来越多的这些施工人员、监理人员，关于从事装修的行业的人员一起来把这个行业的这个歪风邪气扭正它，我们打造一个装修的正能量出来，更好的让业主们不会因为装修的事情烦恼或者是影响工作、影响生活这就是关于民生这一套我们的一个一进场施工的一些讲解，一些视频的讲解。以后我们这套房子施工这套房子施工也非常经典，因为它是一个中式的一个风格。以后我们会在这套房子施工过程中一些重点的施工项目，会以视频的形式呈现出来。希望大家继续关注。